为啥你养的小狗不是肠胃炎就是拉稀得气小啊？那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你对狗太好了。你记住，养狗一定要笼养，不要到家总怕它吃不饱，总怕它吃不好，然后就使劲往死喂它。那老想让它吃饱了，老想让它长得快，这样反而是不对的。记住，到家喂小狗，第一天一定不要多喂，那让它喝点水。第二天喂的时候呢，也一定要用这个水把狗粮给它泡软泡透了。你看啊，就像拿金宝给你举例，这块它会有个窝，那吃狗粮喝点水，如果没泡透，咵肚子就胀起来了。但是如果泡透了，它吃多些，这块你是能明显看得到的。那如何正确的观察到你的狗吃多少正好呢？观察拉屎，如果是拉稀软便，必然吃多了；如果是拉一段一粒的，就是吃少了。它正常这个屎应该像香蕉一样成型挺拔有质感，并且捏起来的时候不沾地。所以喂小狗，老李还是建议你们把这个狗粮用水给它泡软了、泡透了，让它吃。那肚子鼓成啥样，它吃成啥样，就不会再进一步的发展了。那喂小狗一定记住啊，这都是活儿，你就学去吧。